大家好，我们再讲一个药，叫表氏感冒颗粒。我讲的这些药呢，从桂枝合剂开始。这几个药呢是解表药里边的中成药，因为之前没有讲，所以现在我补一下。表氏感冒颗粒啊，顾名思义，它就是解表的啊，而且这个表证呢，它是一个实证啊，它用于风寒外宿、胃阳被恶的这种病症。实际上就是一个感冒的风寒表实症，患者有恶寒重、发热轻、无汗、头项强痛、鼻流清涕、咳嗽、吐白痰。大家看这些症状呢，基本上就是一个风寒症啊。从哪里看出来呢？首先第一个是吐白痰，对吧？还有流清鼻涕、恶寒重、发热轻啊，这些都是风寒表症的一些症状。这里用麻黄来宣肺解表，发汗电喘。麻黄的发汗力量是非常强的，用紫苏叶也可以发汗解表。同时紫苏叶呢，它有理气的作用啊。又用葛根解肌退热生津。这几个药为君药。我们又用桂枝，桂枝这个药呢，它可以解肌。助麻黄发汗，白芷防风，增强解表祛风的力量。杏仁、陈皮、桔梗可以宣肺止渴化痰，生姜散寒解表，还可以和胃。甘草调和诸药，全方配伍可以起到发汗解表、祛风散寒的功效。这个成药是个颗粒剂，每袋10克，口服，成人1次1到2袋，1天3次，小儿酌减。表氏感冒颗粒为发汗峻剂，临床上可以用于外感风寒表实症，还有咳嗽、咳喘症。例如用于感冒可以表现为恶寒重、发热轻、无汗、头项强痛、肢体酸痛、鼻塞声重、流清鼻涕、吐白痰、舌苔是薄白苔。用于咳嗽症表现为咳嗽声重、气急、咽炎、咳吐稀白痰、鼻流清涕、肢体酸痛。用于喘症表现为喘渴气急、胸闷、痰多稀白、恶寒发热头痛，为风寒息肺之症。综上的表氏感冒颗粒可以用于风寒息肺的喘症、风寒外感咳嗽症以及风寒表实感冒症。表示感冒颗粒呢，就讲到这里，感谢大家。另外有想要中药电子视频的，请在评论区留言，需要我会给大家一一发送。好，再见。